过来是这个高雄的山区，南马社甲桃园区2天前，这个雨就开始落了。南马社阁停班停课，而且以风性来撤离，土石流嘛达到红色的警戒。台20线有过来路段路桥崩塌，若桃园区要通到四社部落的连外道路海溜溜，人甲车拢袂通。住伫这个四社部落的大部分拢是老人甲囡仔，即摆想要落山来看医生，或者是要补充粮草，拢是大问题。不只是串楼，还有山井对顶有下落。乌龟地路无停，灾害防救中心前拢视察，惊这个串楼的长长桥墩。风台虽然走不过高雄山区煞带来强烈的雨势。高雄市山区对拜六开始落大雨，到目前24小时累积雨量甲线上最207.5毫米，南马社是182.5毫米，桃园是148毫米。山区未少道路拢出现着路石头崩山，第一波已经紧急撤离2000多人，但是桃园区四社部落连外道路者目前也是禁止通行。路面闭开，下面的路基挖空，车完全无法度驶过，人要行过嘛真危险。顶头部落居民要看病，要补充物资，这是即马上紧急的。早上会跟地主做协商，是否能够让我们开出一条便道，让我们的四社的居民能够上下，包括如果他们要看病啊，要让他们方便。部落居民大部分拢是老人，惊临时有任何的需求，封路时刻无法度第一时间处理，赶紧协调出一条便道，互居民通行。